在之前擦过了台湾的这个强烈台风布拉万，现在是直扑日本冲绳而去，带来的是强风暴雨，造成了这个陆海空交通是完全停摆，而且已经造成了6个人受伤。 冲绳本岛外海掀起狂风巨浪、惊涛骇浪的场面，就知道强烈台风布拉万的威力有多么惊人。布拉万刮起瞬间风速高达每秒70公尺的强风，街头七零八落，连路人都快要被强风吹走。也号称是60年来侵袭冲绳规模最大的强烈台风，因此那霸市闹区店家大门深锁，全部暂停营业。低洼地区民众约460人紧急撤离到安全地区。 これまでの中ですごく強いということを聞いてますので、大変怖くてですね、避難をしているわけですけど。 另外，受到布拉万台风的影响，冲绳全岛海陆空交通大乱，那霸机场所有班机全部取消。而在历经1个晚上的狂风暴雨吹袭后，布拉万的威力依旧不减。台風の中心部分は過ぎましたが、風、雨ともに依然として強く、ビルを吹き抜ける風がゴーッという音を立てています。 日本气象厅预测，冲绳本岛周一下午就会脱离布拉万台风的暴风圈，但仍会带来250毫米的雨量，也呼吁民众要严加戒备，避免灾情扩大。记者综合报道。